成功，不是软弱脆弱啦，要有软实力呀。从台湾来到马六甲，慈济志工亲身分享心路里程，让492位见习与培训志工受益。周子妈妈她能够这样子每天这样子去陪伴这些小孩子，这个精神真的是 不容易咯。有生之年，我要好好的走这条菩萨道，扩大爱。除了分享，还有慈济技术学院的学生演绎《无量义经》。尽管音乐中断，学生们还是继续唱诵。因为音乐停止过，他们还能够照常演出，还是能够这样把那个经文所念出来哈。这就是所谓的法路心嘛，对不对？经典搬上舞台，这一群年轻人有着不一样的人文涵养。那我们希望年轻人除了活泼以外，还是要有重量的啊。当他们必须要把一个经典真的能呈现的时候，心要是非常安静下来的。以我来讲，这是对现代年轻人最挑战的，可是却是最需要的。经典演绎为这一趟的国际交流增添人文色彩，也和志工结下一份好缘。戴新闻，郑尚美志工，马来西亚马六甲综合报道。